这是我特别喜欢的一道菜——干豆角炒肉。豆角和五花肉的相互融合真的非常好吃。这个干豆角是我回购很多次了，品质真的特别好。干豆角建议用热水提前泡软，然后切成段备用。锅中不放油，下五花肉一定要开中火，把它炒至表面微黄，放酱油、盐，来点米酒一起爆香。倒入蒜和小米辣，再倒入干豆角、盐、胡椒粉一起翻炒一下，倒入适量清水，开大火煮至豆角入味，最后下大蒜叶，再收干汤汁就可以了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